天气晴朗，最适合出来走走。哎，那房间住得舒服吗？还凑合吧。嗯。以后我走外面。怎么了？没事。我知道你不爱吃这个。好了，吃吧。我没挑干净吗？你对每个人都这样吗？什么意思啊？就这样，这样。哦，别人爱吃什么不爱吃什么，跟我没关系。我就记得你爱吃什么。快吃吧，不然面都坨了。脸怎么都红了啊？哎，珊珊，没有没有。哎，慢点。就是面，太烫了。好，那你慢点吃。慢点。不不。别人爱吃什么我不在乎，我只记得你爱吃什么。以后我走外面。